啦吼，我遮大家徛真久呢吼，啊所以呢吼真正叫无自卑，看惊咱大家人徛伤久呢，吼就叫咱爷爷来坐呢，吼所以呢坐一个久，大家总海太话啊，迄意思差不多就是安尼啦。所以问看讲咱大家伫遮坐有爽快无啊？有振作精神在听无啊？迄意思伫遐就对啦，所以呢，咱修道即个心啊，一动，一举一动呢，全部拢是真慈悲啦，真了解、真了解安尼大家呢，班中也好，日常生活来啊，这拢非常重要，所以呢，绝对的时阵袂使马虎，袂使马虎啊。所以呢，咱特殊无一致啦即款呢，虽然是安尼饲你做啥这精神训练啦，这足重要，咱修道这就是即款的训练，互咱会当谨慎、警惕，袂使马虎啦。所以咱的心在修道日常当中，你若会当保持即款警惕的心这道心就是时刻的流露啊，确实无简单呢。伫即个环境中要会当保持即份的精神即份的心境这确实是功夫啦，这确实是真正的禅定呢。迄个界定。只做1/3。你也坐7/3，袂使体力意思，袂使讲当地条师傅当体力就对啦。所以即个时阵老师安尼自卑为师所开示的训语有没有铭记在心呢？有吗？所以老师甲咱慈悲的话咱大家爱谨记在心，求老师慈悲，杨经理慈悲，假使讲咱若袂记住，即摆时阵请杨经理慈悲，把即个时阵老师所开示的，咱的时阵呢，甲应用起来，所以呢，这拢是句句经言，就是咱真正人生在世修道，真重要的即个时阵你明白啦，这拢是互咱会当的时阵呢，一针见血呢。你毋通看讲安尼话简单啦，你会用要讲这个话这拢是老师伊迄个心声啦，老师的心声，所以呢，要来为着叫醒咱大家人，所以呢，才安尼发着伊迄款慈悲的心，来的时阵，甲咱各位兄弟姊妹，客示，所以呢，这拢是感谢老师慈悲，老师的时阵呢。爱护之心，来甲咱一番的叫醒，伫遮一番的教化，所以呢，这拢是感恩老师。听懂吗？懂。听懂吗？懂。没精神。懂吗？懂。
所以你看老师一个人的只为了名利，不知充实道学。所以老师自卑啦吼，安尼甲咱启示吼，咱在人间袂使干那背着名甲利吼，应当呢爱加强，来相信咱道学吼，道学确实真重要。所以你无有道学吼，真侪修道到单子人才清口，为人的时阵呢，安尼的时阵替道败德吼，乱传他人，真侪啦。所以这就是你在修道的中途当中，无有真正去加强你即个道学去研究，所以袂当了解咱学道的真义呢。所以伫遐咱就是爱赶紧来加强，来赶紧详实详实之为美，咱会当真正来详实即个道学，就是呢，互咱的德性会当美貌所以美义能光辉。美义能化之为大，所以你迄个道学的常识到了你的时阵呢，光辉了后，伊就美化。这就是咱老先人过去慈悲叫做改变气质啦。你因为你若无有去相信呢，你的德性袂当光芒出来，袂当光芒。你呢，袂当受到这个时阵呢，圣佛咱圣人圣经的教化，所以伫遐呢袂当化。咱永远就是俗气真重，而且呢，也无有迄个道心就对啦。所以呢，迄个伊甲咱讲，化义会当来顺入神啦。你到了化了后，你才会当入神。所以神，即个最后就是才会当的时阵证到了圣神光化之极。你在人间，你一步一步，虽然咱讲安尼一天一善，一去做一点善事，咱虽然讲一日来听一句善言。那你一个月就听30句的善话安尼，你若一日去做一件，一个月就做30件，所以你甲看你安尼累积下来，咱一世人的经过爱偌济的时间，你会当完成偌济善言，嘛会当来完成偌济善事，所以你迄个已经就是步入到了迄个圣神光化之极，所以呢，即个就是咱伫人间由凡夫，而且会当慢慢一步演进。到了咱圣神光化，迄款啊个光明，所以必须爱时时，毋通的时阵呢，来中断咱即个学习道理的即个时阵时机，应当爱赶紧，加强来详实，因为学无止境所以咱学海无涯啦，学迄个海无边无际就是安尼真正广阔，真正폭富，真正远大，安尼会当的时阵呢。来相信咱的道学，是咱的灵明的德性，伫遐日会当光明远大开来，这个真重要。道学需不需要充实？需要。需不需要度化众生？需要。用善言善语去感化，还是是是非非的去感化？善言善语。所以大家爱善言善语啦慈慈悲悲，迄款的心肠，来感化众生，善言善语去感化。还是速速会去感化，速速会去感化。两无对对遐对，两项啦。会啊。还是速速会去感化。渡人要是要不是。速速还是速速会去感化。去感感受。
所以咱修道啦吼，运动爱善言善语去感化也是讲你要用是是非非去感化即个咱就是若是修道学道过程中即个呢老师甲咱真慈悲甲咱开示安尼度人需不需要就对啦，安尼尔。度人需不需要善言善语去感化你？度人需不需要就对啦。咱即个度人要度人要救一个人是毋是爱用着善言善语去感化呢？也是用着是是非去感化安尼意思啦。所以呢，咱逐家人爱知影这两句话就是一个是非的分别，一个是是一个是非安尼啦所以当然第一句就是讲叫咱逐家人爱会当用着善言善语去感化人，袂使讲着迄个是非就对啦，去感化人安尼啦。美玉琢磨，比喻度化，成大器，成大器，女男度化，女人度化，皆兄弟，皆兄弟该兄弟，诚心为道，诚心为道，诚心为道，不怠慢，不怠慢，心智坚定，心智坚定，考不退，可不退。美女，诚心的去度化众生，美女诚心啦，这个意思是美女诚心，直接美女诚心，很对啊。画起来。必信必忠，必信必忠，志在千里，佛前誓愿，一心奉献，尽己所能，尽己所能，再接再厉，再接再厉，少年速修，珍惜加官，珍惜家法，成人之美，己利利人，己达达人，小口下。效法圣贤，
方。